俄罗斯 S-400被乌导弹击毁，雷达站和机场遭乌打击。美军在太平洋建立新基地，五角大楼再援乌2.7亿。乌 M1 坦克安装苏式爆反，北约订购3亿美元弹药，捷克效仿俄乌装备无人机。最近一段时间呢，有几段视频在社交媒体上流传，内容是一座俄罗斯的 S-300-400防空系统疯狂地发射防空导弹，但最后呢，依旧被乌克兰的 MGM-140陆军战术导弹击毁。这充分说明了俄罗斯防空系统在面对陆军战术导弹时的无力。2024年4月，有消息称，美国秘密向乌克兰提供了数量不详的 ATACMS 弹道导弹。一名美国官员称，这些导弹在2024年4月17号凌晨首次部署，并打击了距离乌克兰前线约165公里的克里米亚俄罗斯机场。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又被称为 ATACMS， 是美国开发的地对地导弹系统，旨在为美国陆军提供远程精确打击能力。ATACMS 由 M270 多管火箭系统和 M142 高机动性火炮火箭系统，也就是海马斯火箭系统发射，两者呢具有高机动性和快速部署的优势。根据公开资料 ，ATACMS 可以在300公里的范围内打击目标，并且配备了各种弹头，包括高爆和集束弹药。该导弹利用 GPS 和惯性制导，能够对敌高价值目标进行精确打击，例如指挥和控制中心、防空系统、后勤基地和部队集中地。机动性也是该导弹系统的一个亮点，尤其在为俄乌战场提供了巨大的战略优势。M270 MLRS 采用履带式底盘，在复杂地形下表现更好，而轮式的海马斯系统其速度更快。这两个平台都可以快速发射 ATACMS， 并且快速进行转移，以免遭到敌军的反击，从而提高其生存能力。与传统的亚音速巡航导弹不同， ATACMS 可以加速到音速的3倍，这使得防空系统更难以拦截。正如战略情报公司首席执行官贾斯汀·克伦普所强调的那样，虽然俄罗斯的雷达和导弹探测系统几乎可以立刻探测到，但是 ATACMS 的极高速度意味着俄军大约只有3分钟时间来做出反应，并且俄军只有30秒来对导弹进行拦截。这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需要一套快速而且精准的反应机制。S-400是俄罗斯开发的一种地对空导弹，该系统采用多个雷达系统进行探测和跟踪，主要雷达呢是 91N6E 大鸟获取和战斗管理雷达，该雷达能够在最远300公里的范围内同时跟踪多达673个目标。对于目标交战，该系统使用 92N6E 墓碑多模交战雷达。该雷达可以高精度地将导弹引导到目标，一旦监测到潜在目标，信息就会由 55K6E 指挥和控制中心处理。该中心呢评估威胁级别，确定目标的优先级，并且协调拦截导弹的发射。在拦截能力方呢 ，S-400 先进的雷达和导弹技术使其能够拦截各种空中威胁，包括高度机动或者高速飞行的威胁。该系统能够同时打击多个目标，其分层防御方法为应对复杂的攻击场景提供了强大的屏障。然而以上呢，这些仅为俄罗斯的官方资料。在面对高速且飞行轨道难以预测的 ATACMS 时 ，S-400 的防空能力就显得捉襟见肘了。这次一同被摧毁的还有一套俄军的雷达系统，该系统呢用于辅助视频中的 S-400。有军事机构分析，该雷达系统是俄罗斯的 96L6、96L6E 奶酪版雷达。它是一种全天候监视追踪雷达，能够探测低空飞行的飞机、巡航导弹和弹道导弹。在和 S-400 搭配时，它可以提供有关目标速度、高度和方向的关键数据，使得 S-400 系统能够有效地确定威胁的优先级，并发动攻击。然而，在乌克兰导弹的攻击下，这套先进的雷达系统也能用于增加乌克兰黑土地的矿物含量。大兵认为，该视频的流出极大程度地向全世界证明了美国陆军战术导弹的有效性。在俄乌战场，俄罗斯缺乏对于该武器的防御手段，这将在极大程度上打击俄罗斯士兵的士气，因为他们知道俄罗斯的防空系统无法保护他们的头顶。
5月23号，乌克兰克里米亚阿特斯游击队表示，他们在克里米亚阿卢什塔附近对俄罗斯军事通信中心发起了小型无人机袭击。但是克里米亚行政当局负责人谢尔盖·阿克肖诺夫声称，乌克兰军队袭击了阿卢什塔附近的一处空闲商业地，俄军并没有受到伤害。根据俄罗斯媒体报道，当天乌克兰军队向克里米亚发射了多达16枚导弹，包括 ATACMS， 并且一些导弹穿透了俄罗斯的防空系统。俄罗斯国防部声称，俄军队一夜之间在克里米亚上空摧毁了3枚 ATACMS 导弹，并在黑海摧毁了3艘乌克兰无人艇。同时，乌克兰军队在5月23号上午在俄罗斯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对俄预警雷达系统进行了无人机袭击。有照片显示，乌克兰使用无人机袭击了阿尔马维尔附近俄罗斯第818无线电技术中心的沃罗涅日 DM 地面预警雷达站。该雷达被用于探测洲际弹道导弹，探测距离可达6000公里。事后卫星图像证明，该雷达站在一定程度上受到了损伤。虽然陆基战术导弹系统对俄后方的后勤系统造成了巨大的损失，但在前线俄军依旧是掌握着主动权。乌克兰总参谋部发言人伊霍尔·普罗霍连科上校5月24号表示，俄军正在增加苏梅方向的部队数量，尚不能形成有效威胁。乌军同样正在该方向修筑防线。而在哈尔科夫北部，尽管形势困难，乌军已经成功地阻挡了俄军的下一次进攻，但情况依然十分不乐观。因为在国境线以外有31000名俄军尚未入境，如果他们发动攻击，乌克兰的情况将更加艰难。在恰西夫亚尔，情况依旧非常危急，俄军已经在恰西夫亚尔最东端的一小块居住区站稳了脚跟。乌克兰情报分析机构表示，俄军可能已经发现了乌克兰防线的弱点，并将在未来发起攻击。在阿夫迪夫卡西北部，俄军又占领了4万平方米的土地，乌军撤出了池塘，继续向西转进。未来如果俄军继续进攻，可能会被这片池塘区域拖慢脚步。在阿夫迪夫卡以西的其他方向，俄军也在同步发起攻击，但收效甚微。美国在西太平洋建立基地。5月22号，美国星条旗报网站报道，五角大楼计划在密克罗尼西亚群岛修建美军新基地。5月13到15号，美国国防部代表会见了帕劳共和国领导人和居民，探讨了在佩莱利乌岛上修建设施的问题。海军、空军和海军陆战队的工程师和帕劳人分享了建设计划详情，包括复建佩莱利乌机场和南码头。拜登总统3月9号签署了一条法案，在20年的时间里提供71亿美元，延长与密克罗尼西亚联邦、马绍尔群岛和帕劳的协议。协议准许美军使用这些国家的领土、领空和水，同时他们的公民可以在美国工作、学习、应征入伍，并且享受退伍军人医疗保健。2019年，美国陆军重新开始在帕劳开展训练。第2年，美国在此部署了爱国者导弹系统。美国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驻帕劳高级军事官员的顾问哈里·艾里奥特在马里亚纳群岛联合区的报告中说，我们与帕劳政府和人民有着牢固的伙伴关系。当帕劳政府谋求改善佩莱利乌的基础设施时，我们共同研究设计了这个新的防务基地，加强美国保护和捍卫帕劳的能力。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帕劳曾经发生过激烈战斗。1944年9月到11月期间，美日为了一座机场，在该岛爆发了一场争夺战。美国海军陆战队第1师预计在4天内攻占该岛，然而由于日军极其密集的防御工事和顽强抵抗，战斗是持续了2个月。以参战兵力计算，佩莱利乌战役的伤亡率是太平洋战争中最高的。美国海军陆战队国家博物馆称之为海军陆战队在战争中最激烈的战斗。最近社交媒体有图片显示，乌克兰在美国援助的 M1A1SA 上安装了新的反无人机龙式装甲以及苏联时期的爆炸反应装甲。大约在1个月前，美官员表示，由于担心遭受自杀式 FPV 袭击，乌克兰军队已经将 M1A1 从前线撤出了。而在5月24号，总部位于乌克兰的钢铁和矿业集团发布了一份关于新装甲的新闻稿。该公司表示，他们以 T72 为标准生产反无人机装甲。公司表示，目前为止，他们已经制造和交付了超过25个龙式装甲，其中7个用于 M1 艾布拉姆斯坦克。
这些装甲在设计时充分考虑了每种坦克的性能，它们不会限制坦克性能以及战斗能力，其重量大约430公斤。从该公司的图片上可以看出，龙式装甲基本覆盖了 M1 坦克所有暴露的地方，不过在侧面烟雾发射器的位置露出了2个小口，这些小口用于 M1 坦克发射烟雾进行隐蔽。不过战区指出，这些小口有可能会导致 FPV 驾驶员瞄准这里进行攻击。在坦克顶部有一个推拉门，用于坦克成员进出，同时还有一些其他推拉门，乌军可以根据需要打开它们或者是关闭。这些推拉门的下面 M1 坦克的弹药舱的泄压阀，如果关闭这些推拉门，泄压阀会撞到龙式装甲，而无法完全打开，导致无法起到应有的保护效果。同时呢，在坦克的前部和尾部安装了4块苏联时期的 Contact 1 ERA 反应装甲。最近呢，俄罗斯也出现了一系列的乌龟坦克，它们相比于 M1 呢要更加简陋，但优点是前线的装甲部队可以就地取材，而不需要和 M1 坦克一样拖到后方进行改进。但缺点也很明显，这些和乌龟一样的龙式装甲完全覆盖了坦克的两侧，导致车组成员完全失去了除了正前方以外的视野，在作战时这将会给驾驶员造成很大的麻烦。捷克共和国正准备用小型 FPV 无人机加强其地面部队，用于侦察和打击任务。乌克兰持续的冲突凸显了无人机在现代战争中的重要性，而捷克军队已经意识到这一点。目前，捷克军队计划将小型无人机的使用范围从特种部队和伞兵扩展到战场上的所有士兵。目前，实验性培训课已经开展，预计将在3年内大规模试装。捷克军队负责人卡雷尔·热卡将军表示，这一举措不仅受到乌克兰冲突的推动，还能促进捷克本国国防工业的发展。目前，捷克已经向乌克兰提供了数千架无人机。负责提供无人机的企业负责人米兰·米库莱茨基表示，最终的组装在捷克共和国举行，我们可以生产所有零件，但这在经济上不可行，所以我们从亚洲进口了一些东西。最初呢，捷克军方是打算购买大型无人机，但后来他们改变了这一战略。捷克陆军情报安全科科长罗曼海哈将军强调，士兵需要战术级别的事态感知能力。捷克陆军发言人马格达·沃德夏科娃上校表示，捷克军队呢将采购数百架小型无人机以解决这一问题。目前，陆军正在进行包括培训课程在内的大量准备工作，已将无人机整合到所有部队的武器库中。士兵已经开始了小型战术攻击 FPV 无人机的实验训练课程。同时，捷克军队还在与以色列供应商就备用弹药系统进行谈判，旨在获得200多架无人机，包括练习机。5月24号，莱茵金属公司在其官网发布消息，表示北约客户已经向莱茵金属订购了总价值近3亿欧元的155毫米火炮弹药。该合同包括了数万枚炮弹和数十万个推进剂装药模块，交付将在2024年开始，并持续4年完成交付。莱茵金属指出，由于乌克兰战争的巨大消耗，欧洲各国都需要补充武装部队的弹药库存，所以莱茵金属公司获得了大量的订单。目前，莱茵金属在弹药生产和开发领域处于欧洲的领先地位。除了各类155毫米榴弹炮弹外，莱茵金属还主推了一种名叫 Smart 155的末敏弹。它和我们之前说过的来自贝仪的末敏弹在原理上是十分类似。每个炮弹重47公斤，其中包括2个能够自主攻击的子弹药，每个子弹药都包含一个高穿透力的巨能炸药弹头，用于对付重型装甲车辆的顶部，比如主战坦克。在到达指定地点后，子弹药从弹壳中排出后，并打开降落伞，并开始自动旋转。2颗子弹药以螺旋模式，用红外和毫米雷达或毫米波辐射计传感器扫描其下方区域。一旦2个传感器都验证到目标特征了，子弹药内的主控就会计算出瞄准点，并激活巨能炸药穿甲弹，从上方攻击目标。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欢迎各位在评论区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